渔人岛广场上，山治和秃头海怪打得有来有往。慎平看准机会，对着秃头哥小腿就是一脚，疼得秃头哥哇哇大叫。山治通过和秃头哥的短暂交手，发现这个家伙看上去很恐怖，实际上就是一个憨批。秃头海怪是斑虎河豚鱼人，遇到危险后，为了威慑对手，就会让自己膨胀起来。山治抽了一口烟，不断的刺激他：“你这不行，跟克拉肯海怪比差远了，要再大点儿。”秃头哥受到山治的刺激，不断的吸气膨胀身体，最后胀得好像一个人形气球。山治默默吸了一口烟，敷衍地说：“你好厉害，好吓人，好棒哦！”秃头海怪随即滚动自己巨大的身躯，向广场上压了过去。慎平站了出来，打出鱼人空手道，水柱贯穿了秃头海怪的身体，把他巨大的身躯打得漏了气。山治跳到空中，接着一招恶魔风脚地狱回忆，把秃头海怪打败。面对燃烧着的河豚鱼人，山治已经开始在脑海里计划着如何烹饪味道更好了。尼普顿国王在渔人岛广场不远的地方休息，身负重伤的他已经无法再进行战斗，但是他很不放心战场的情况，只能在一边观战。左大臣姗姗来迟，带兵护驾。尼普顿忙向他打听诺亚的事情，毕竟那艘船不仅承载着鱼人族的梦想，现在还关乎鱼人岛的安危，可谓是重中之重的事情。而左大臣这一帮草包根本不清楚诺亚的事情，他们口口声声说守护国家守护国王，结果国家差一点让霍迪一伙人灭了，现在就连渔人岛的所有通讯设备都被霍迪的人霸占，现在他们想通知全岛的岛民紧急避难，消息都发不出去。右大臣海马哥带着一群护卫兵看到广场的决战都傻了，在没有自己媳妇的这几集里，渔人岛居然这么热闹了，各路海贼混战一团，到底谁是敌人谁是友人？属下卫兵向右大臣报告了所有情况，右大臣这才弄明白，立刻指挥护卫兵掩护草帽团向新渔人海贼团开战。这时讽刺的一幕来了，霍迪手下的干部海鳗鱼骑着一群人类奴隶，带着2门大炮来到广场，向周围的尼普顿护卫兵进行炮火打击。一向憎恨人类、憎恨天龙人的霍迪一伙，实际上憎恨的并不是天龙人对待鱼人族的欺压的做法，他们憎恨的是自己没有天龙人这样的特权，可以随意的欺压践踏生命。如今新渔人海贼团就要掌管渔人岛了，这些干部们开始学起了天龙人的一套做派，把奴隶抓过来当作坐骑，随意打骂，随意虐待。哈蒙德的做法引了慎平和罗宾的不满，罗宾利用果实能力偷了哈蒙德的钥匙，打开了人类奴隶的锁链，顺便掰了哈蒙德的脊椎骨，将他秒杀。人类的奴隶们受了罗宾的恩惠，自然站在这一边，帮助草帽团对抗渔人海贼。双方在广场上厮杀起来。这时外海的警卫队向左大臣发来通话邀请，警卫队紧急报告，于范德被打败，现在诺亚已经失控，正在坠向渔人岛。左大臣得知情况后，立刻拉响了岛上的警报系统，并授权外海警备队使用国营电话虫对全国进行避难通报。警卫队接通了国营电话虫，将路飞和沙星的对话也一并播报出来。这时候渔人岛的岛民们才发现，路飞一伙人为了拯救渔人岛经历了多少磨难。可以说目前整个渔人岛的生死存亡完全掌握在路飞等人的手中。身为人类，为了拯救渔人族，可以说是拼上了自己的性命。渔人族彻底被感动。当右大臣通知一部分围观群众避难时，群众们说出了令右大臣汗颜的话：身为人类的草帽海贼团为了渔人岛正在拼死战斗，渔人们怎么可以不管不顾自己去避难呢？就算不能帮上什么忙，也愿意与人类一起同生死共患难。再说回利用渔人族与人类的矛盾卷起战争的霍迪，沙星对霍迪的经历十分好奇，为什么霍迪对人类如此憎恨？难道在霍迪的生命中曾经遭受过人类的虐待？霍迪则告诉沙星什么都没有，他和他的新渔人海贼团只不过是由怨念制造出来的怪物，他们唯恐天下不乱，根本不在乎同胞们怎么样，只要能挑起渔人族和人类的战争，自己从中获利就可以了。至于谁赢谁输，谁胜谁亡，他们丝毫不关心。霍迪一伙人在小的时候就受到周围环境强烈影响，那时候大海贼时代刚刚开始，很多人类海贼来到渔人岛绑架掠夺，霍迪等人每天听到最多的话就是该死的人类，把渔人岛破坏了就应该把他们杀光，杀了人类就是英雄，帮助人类就是叛徒。久而久之，霍迪甚至在脑海中经常会听到有声音与他对话，人类是罪恶的存在。泰格死后，霍迪更加暴虐不受束缚，他们认定自己一伙就是上天选中来惩罚人类的，这个国家需要反叛的英雄，而这个英雄就是他们。于是霍迪下手杀了一级王妃，在岛上引发各种暴动，直到凶妖 ES 被研制出来，霍迪的复仇时刻也来到了。他的复仇对象是所有的人类，所有与人类交好的同胞，所有他看不顺眼的生物。外海警备军将气炮准确无误地发射出去，将诺亚包裹起来。沙星在电话筒中对路飞诉说自己心中的期望，路飞告诉沙星，从到达广场开始，自己和慎平就已经决定不让渔人岛遭受任何人的伤害。路飞的举动打动了渔人岛的岛民，大家听着逃跑留了下来，他们要亲眼见证路飞拯救渔人岛这一历史性的时刻。
白星拖着路飞赶去诺亚，霍迪在后面死命的追。路飞交代白星，无论如何都不要离开自己，自己一定会保护他不受伤害的。鱼人岛上，草帽团和霍迪的干部们也展开决战。弗兰奇对战乌贼鱼人胡子哥，胡子哥使用口水攻击，但是对弗兰奇一点作用没有。弗兰奇一拳打过去，没想到乌贼哥的墨汁分身，于是弗兰奇吐出火焰，乌贼胡子哥躲了过去，然后丢掉手中的乌贼枪。可以吸水的乌贼枪对钢铁之躯的弗兰奇将军是没有任何用的。不过胡子哥还有一招杀手锏，他丢掉自己的帽子，露出头顶的一个长相奇特的武器，胡子哥称其为超级神枪，可以轻易的刺穿弗兰奇将军，连同驾驶舱内的弗兰奇一起刺穿。原始武器再厉害也比不过现代化设备，弗兰奇根本不给他近身作战的机会，直接瞄准他的位置后放出游离激光束，一炮定输赢。带头哥趁着乔巴东张西望的功夫，一锤子打过来。乔巴重力强化后，一拳打在带头哥的铁锤上，赤手空拳将带头哥打退。索隆在后面开玩笑地说：“原本乔巴最接近人类的形态，现在也变得像怪物了。”乔巴无所谓的回应：“以前想变成人类是为了伙伴，现在只想变成怪物，能够帮助路飞。”蓝环章鱼酒鬼哥自称鱼人岛最强剑士，服用大量凶药后变成怪物形态，可谓所向披靡。然而索隆手上过不上3招。索隆几刀便砍断了他的剑，怒喝一声：“还是把鱼人岛最强的剑士带过来吧，你都不够给我解闷的。”酒鬼哥看着自己碎了一地的剑，慌得一批。索隆也没有继续对他下杀手，转身离开。结果酒鬼哥阴险一笑，触手上流出剧毒之液，他捡起没有损坏的砍刀，沾上毒汁，跳出去偷袭索隆。索隆头也不回，奉劝道：“你还是收手吧，青蛙白痴。”酒鬼哥暴跳如雷，自己在鱼人岛上可是人见人怕的最强战士，8刀流蓝环章鱼。居然被一个区区人类鄙视，啥也不说了，砍了他。索隆拔出3刀，一招炼狱鬼斩，将酒鬼哥原地报废。面对倒地不起的酒鬼哥，索隆鄙夷地说：“我还以为你是一只井底之蛙呢。”布鲁克对战隐形鱼人斑马哥，斑马哥进入隐形状态后，伏在地上，像条蚯蚓一样冲向布鲁克。布鲁克回手就是一剑，正中斑马哥。斑马哥疼得跳了起来，再度进入隐形状态，利用锁链缠住布鲁克的脖子，将他的脖颈拉断，脑袋给拽了下来。然而布鲁克黄金果实的能力几乎让布鲁克的尸体可以不死。2年来成为演唱歌星的生涯，让布鲁克突然悟透了黄泉果实的真实力量。正因为自己死后灵魂存在世界上，所以能够利用黄泉果实发挥出无限接近实体的强大力量。只要奏起音乐，就能震撼人们的心灵，甚至能够让人看到幻象。离开身体，自己的灵魂就会被人看到，真实存在于这个世界。斑马哥扯断了布鲁克的脑袋，以为自己把他干掉了，兴奋的哈哈大笑。然而布鲁克的头骨突然回应一句：“还没有，让我存活的不是内脏，不是肌肉，而是灵魂。只要骨头不会被严重破坏，所有的攻击都无法达到布鲁克的内心深处。”布鲁克拔出自己新的手杖刀，其名曰魂之丧剑，一剑劈出去，一道来自黄泉的寒气喷涌而出，化为寒冰攻击敌人。斑马哥看到敌人太过棘手，没办法，只好拿出自己的草包手下泄愤。隐身之后，用铁链狠狠地暴揍手下们。这些鱼人海贼们又头疼又倒霉，打草帽团他们也打不过，打霍迪的人他们也打不过，逃跑也跑不掉，只能硬着头皮被虐。洗脑团队霍迪海贼团一边暴虐自己的手下，一边给手下们洗脑：什么仇恨是不会消失的，就算死也要复仇，战死沙场，继续仇恨人类吧。大家一看，这伙纯属是疯了，巴拉巴拉说的什么虎狼之词。鱼人草包们被斑马哥打得无处可逃的时候，布鲁克站出来替他们挡了一击。船长路飞交代他们绝对不能让任何人伤害鱼人岛，他们就要服从路飞的命令，全力保卫鱼人岛，不能让这会儿嗑药瘾君子太放肆了。布鲁克破了斑马哥的攻击，大声斥责：一次都没死过的人有什么资格评论死亡？死后会留下怨恨吗？这种说法纯属扯淡，人死后什么都不会留下，只会留下一堆白骨。斑马哥高速挥动铁链，虚张声势地告诉布鲁克：你要是敢靠近我，你就死定了。布鲁克就不信这个邪，以十分缓慢的步伐掠过斑马哥，接着一招黄泉斩击，斑马哥直接被砍倒在地。把新鱼海贼团的这些战五渣当做练手刷新的对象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乌索普对战达摩，达摩速度奇快，但是再快也绝对不会快过乌索普的狙击。只不过乌索普故意将自己的弹药射偏，在达摩十分骄傲得意的时候，乌索普的陷阱已经布置完毕。乌索普得意地告诉达摩，只要3招就能打他躺在地上叫爸爸。论起耍嘴炮，霍迪的手下是绝对不会服输的。打架可以输，嘴炮不能输。大声嘲讽乌索普是在吹牛。乌索普无奈地笑了笑，以前他自己最喜欢吹牛了。不过可惜的是，现在自己说的这些都是真的。这时突然大地一阵剧烈震动，乌索普抬头一看，巨大化的乔巴正踏着沉重的步伐走过来。乌索普吓了一跳，难道乔巴再次暴走变成怪物了？乔巴突然一笑，告诉乌索普，这是自己7种形态中唯一需要蓝波球变身的形态，可以维持3分钟。
但依然保留清晰的意识，完全不会失控。带头哥提着榔头追了过来，叭叭叭说了一堆废话。乔巴直接就是一巴掌，像拍苍蝇一样把带头哥揍翻。达摩见乌索普完全没把自己当回事，气得原地跳了起来，冲向乌索普。突然地面一阵爆炸，一大群好像人参果一样的奇怪植物从地面窜出来，将达摩缠住。绿星人形草这种植物可以把一切从他头顶跳过的物体死死缠住不放。达摩被纠缠住之后，又被一种弹跳床一样的植物弹了起来。达摩在空中失去发力点，乌索普瞄准他，发射最后一颗植物，冲击狼草。一个绿色的猛浪冲向达摩，狼草鼻子的红色部位可以释放巨大的冲击波，将达摩顶出很远。然而最惨的还是霍迪，就算是在水中吃了大量的凶药，霍迪除了皮变厚了，更耐打了，似乎也没有其他的变化。路飞隔着泡泡一招喷气火箭炮将霍迪打退，霍迪哈哈大笑，没有用的，克雷奥的我们皮厚到你根本想象不到。虽然我们打不过你，但是我们可以想办法累死你。霍迪再次向路飞猛冲，路飞手入拳头启动武装色，艾斯身影在脑海中闪现，路飞的拳头上瞬间被火焰包围。路飞第一次使用出自己带着追忆的大招喷气火拳冲，一拳击中霍迪的胸口，一团火焰从霍迪的身上喷出，霍迪一口老血吐了出来。围观的警卫队们一阵欢呼，霍迪终于被打败了。路飞的沉声说道：“还没有，动画组是不会这样轻易让剧情结束的。”路飞承让白星，让白星将自己送去诺亚，他必须要在诺亚上彻底将霍迪打倒，并且阻止下坠的诺亚，这一切才算结束。白星十分信任路飞，以最快的速度将路飞送到了诺亚上。不出路飞所料，霍迪被他狠狠揍了一拳，毛事没有。爬起来后继续疯狂嗑药，变成了变态中的战斗机，怪物中的究极体。无限强化后的霍迪的确更快更强。路飞开启二档后，喷气手枪的速度已经被霍迪轻松躲开。霍迪接连躲闪路飞的数次攻击后，抓住路飞的两只胳膊，一发膝盖冲撞狠击路飞腹部。路飞跳出来，一招喷气火箭炮狠狠地打在霍迪的胸口。霍迪惨叫一声，随即用自己的钢牙咬向路飞。路飞再次使用武装色强化后的火拳冲，将霍迪击飞。霍迪依然不服输，站稳脚跟后准备发起下次攻击。路飞都懵了，这小子也太能打了，光是这身扛打的皮都值几个亿悬赏金了。路飞用手掏了诺亚的船体，海水瞬间涌了出来。霍迪抓住海水，一招鱼刃柔术水心群交，击出了比之前更大更多的水珠。水珠吸向路飞，变成一条条鲨鱼。路飞使出自己从火影忍者中学来的忍者跑，躲过鲨鱼群的攻击。霍迪不断的击出水珠，鲨鱼越来越多。路飞一个闪躲不及时，被直接命中。路飞被打伤后，用出3档大招武装色强化巨人象枪，直接破了霍迪的鲨鱼阵。霍迪大叫一声：“没用的！区区人类怎么可能阻止我复仇呢？”下一秒，霍迪就被象枪正面击中，狠狠被砸在地上。还没等霍迪喘口气，路飞另一拳象枪也打了过来。巨大的武装色拳头配合机枪乱打，锤的霍迪再也吹不动牛逼了。我是先锋君，咱们下期见。